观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米兰。中共四中全会还没开，外界就传出习近平亲自打电话索票，据说还是1对1口头动员，逐个敲打中央委员，防止临场变天。有人形容那气氛像是会前点名，会后清算。同时，党媒动作诡异，爆料说所有和习有关的影片下，点彩功能被全面关闭，只能点赞，不能反对。这不是技术问题，而是政治信号。评论区被清空，据说怕的是真实数字泄底。而中共军方的传闻更惊人，副主席、政工主任、国防部长3个职位全空着，上将几乎消失。外界分析，中共军委陷入瘫痪状态。此时，一个名字被推上风口，刘振立。传说他可能在四中全会被提拔为副主席，成为止血旗，也是习近平能不能稳住局面的关键人物。但更多爆料指出，刘振立与张又侠交情极深，一旦上位，军权恐怕更难回到习手里。如今的习，据说在打电话、封评论、堵舆论，不是部署，而是焦虑。这场四中全会被形容为他政治生涯的最后一搏。自媒体人小文论事在节目中爆料说，近期中南海内部传出消息，中共党魁习近平透过亲信，以1对1口头传达的方式，把一份动员令送到了每位习派中央委员的耳边。这份动员令有2个核心内容：一、暗示党内有人搞分裂，要求各中共中央委员在四中全会上坚定立场；二、强调2个确立、2个维护，即确立习的核心地位与思想，维护习的核心地位与党中央的集中统一。这不是一份书面文件，而是刻意避开留痕的口头密令，说明习近平对内部已经缺乏信任，他担心任何书面材料将来都可能成为政敌的证据。这样的会前动员更像是恐吓，而非自信部署。中共中央委员掌握习近平命运的关键票权。根据党章，中共中央委员会可以通过表决罢免总书记。因此，习近平此举就是在中共四中全会召开前提前锁票，防止政变。这也透露出一个信号，他并不确定自己能稳赢这一关。习近平的焦虑不止在党内，自媒体人陈破空今天在节目中表示，现在人们发现党媒又采取了新招数，就是在有关习近平的视频下方，点彩功能被全面取消，只剩点赞。这不单指一个视频，其他有关习近平的视频也被取消了点彩的功能键。这并非技术小事，而是政治信号。如果习真的得人心，那么点彩自然不会多。但党媒深知实情，一旦开放，民间与党内的点彩将像洪水一样压过来。哪怕中共有庞大的网军，5毛自干5，也敌不过真正的民意。取消点彩，正是党媒在暗示习不得人心，也不得党心，更不得军心。时评人梅凌霜在人民报撰文称，听墙内的一位和省部级高官有联系的朋友讲，中共政治局常委、全国政协主席王沪宁的新疆之行出了个大丑。他在9月25号所谓的新疆自治区成立70周年的大会上讲话时，在最后喊口号式的总结中，居然出现了口误，将新疆说成了西藏。在包括习和一众高官面前，在几千人的大会上，王沪宁犯下这样的错误，可想而知他会有多不堪。有人怀疑这是有人故意给王沪宁递错了稿子，党内有人在整他，也有人认为是王沪宁心思不宁，中共内斗太激烈，分心了。中共这场政治大戏的高潮将在中共四中全会上到来。这次全会最重要的议程之一，就是决定新的中央军委名单，并讨论如何解决军队上层将领瘫痪的问题。近1年来，中央军委出现多名高层将领被消失，缺席重大场合，军中权力真空严重。外媒的说法很直白，军方陷入坍塌式状态。今年8·1建军节没有按照惯例授军衔，93大阅兵也没补位，战区到军委的顶层空缺越攒越多。中共中央军委现存4人，习近平、张又侠、刘振立、张生民
3个大坑逮捕，何卫东留下的军委副主席，苗华留下的政治工作部主任，李尚福倒台后的中央委员空缺。中共国防部长董军挂了2年牌，始终没进军委，也没当上国务委员，等于在台下坐冷板凳。说白了，战略指挥链条卡在最上面，长时间失踪，并已传出被查的有11人，包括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何卫东、武警政委张宏兵、前南部战区司令王秀斌、火箭军司令王厚斌、西部战区司令汪海江、中央军委政法委书记王仁华、东部战区司令和政委林向阳、刘青松、中央军民融合委办常务副主任雷凡培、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常务副主任何鸿钧、前中共陆军政委秦树同、中共海军政委袁华志。缺席8·1招待会和缺席军方重大活动去向不明的有：今年6月传出被免职的海军司令员胡忠明、中部战区司令王强、政委徐德清、陆军司令员李乔明、资讯支援部队的政委李伟、西藏军区司令员王凯。异常被免职的2人，包括前火箭军政委徐忠波、前战略支援部队司令具前生。最让中南海头疼的是，上将几乎看不见，该授不授，该补不补，整条口子干脆空着。你让这支军队怎么打仗？更别提什么对美、对日或者台海升温。在这盘棋上，刘振立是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最受关注的人选，他的履历摆在那里。中央军事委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出身，军委委员、上将。近期还以最高军方身份陪同习近平视察新疆，等于对外展示真正能扛指挥链的人还在。但刘振立并不是一路顺风，李尚福倒台后，按军内惯例按序列接棒，本应由总参谋长刘振立顺位补上国防部长，实际上刘振立确实代理了国防部长职能，连续几个月对外露面，可习近平硬是不同意，另起炉灶，把海军司令董军推上来。董军的山东籍夫人老乡背景被反复提及，外界普遍视为习近平的夫人彭丽媛的夫人帮的延伸。结果呢，董军虽当了部长，却进不了军委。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这条线不买账，习近平和张又侠两派拉锯，刘振立被挤开，董军也升不上去，双输。而刘振立若直升军委副主席，将对董军形成完全碾压。这也是为什么本次中共4中全会若要止血加重建统帅链，刘振立升副主席是最能一次过补齐战略短板的安排。更关键的是他的战场血缘。刘振立与张又侠2人同属对越作战老兵，张又侠在前线当团职，刘振立在其手下摸着子弹走过来。这段父子兵式的战场同盟，让他获得张又侠高度可信。换句话说，刘振立上位不只是军事专业与序列合规，还是派系妥协的可用之人。据悉，习近平在去年中共3中全会中风倒地之后，由于事出紧急，作为中央军委副主席的张又侠顺位拿到了军权后，他火速拿下了习近平在军中的左膀右臂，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随后，中共军委副主席何卫东、东部战区司令林向阳等人在习近平的授意之下猛烈反扑，他们大规模举行了对台军演，想借挑起台海战争，帮助习近平夺回军权。这一切都是前中央军委主席邓小平玩剩下的招式。身经百战的邓小平为了剥夺时任中共军委主席华国锋的军权，特意在1979年挑起了对越战争，并借机夺下了没有任何战争经验的华国锋对军队的最高指挥权，也一并夺了叶剑英的军权。今年3月的两会之后，张又侠迅速抓捕了何卫东、林向阳等对台作战主将，以免了习近平故意制造事端夺取军权。因为一旦台海开战，习近平的中共领袖和军委主席的地位就会固若金汤，谁也动不了了。放在今天看，这一步是全盘胜负手。军委政工去习化，忠诚动员链被折断，对台主将被摘，升级战士的扳机被卸掉，战士剧本失灵，
习的以战夺权旧招数被提前拆解。所以你会看到，哪怕有人还在台面上替习放风，日本一些原本亲习的媒体人也承认，这轮倒下的上将大多是习的人。到这一步，军权之争就不再是单纯补职缺，而是谁能决定是否点火、何时点火的存亡判断。就在大家纷纷议论中共四中全会将给中国未来的政治带来怎样的结局时，旅居海外的原香港出版人严纯沟给出如下的判断：习近平不会在中共四中全会下台，但也不会在中共21大续任，而胡春华会在中共四中全会补选进入中央政治局，用2年时间熟悉最高层运作，21大时再接班。逻辑是，当下内外压力高，阵前换帅风险更大，而任满不连任既保留体面，又有利于路线调整与人事过渡，符合中共先稳住局面而后换人的惯例。近期党媒连番春华秋实的提法被视作舆情铺垫，意在让各方对胡春华接班建立心理预期。中共军委层面用刘振立补上军委副主席的中枢缺口，同步用非习近平派系的人接替，填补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的空缺。作为当前军中的稳定器，优先恢复指挥链与中程链的基本可用度。文官层面，胡春华在中共四中全会补选进入中央政治局，形成军委直选加政治局准备接班的双轨方案。效果短期降风险，避免台海升级被政治绑架，作为21大前2年磨合的调整空间。潜在代价，习近平必须接受任满即止的政治安排，同时放弃以战事换取军权的路线。反过来，反习派要承担接手衰退经济与外部压力的落地风险。独立时评人杜正的统计，把一个冷冰冰的现实推上台面。自2023年以来，中共20大产生的中央委员和中央候补委员中，已有多达46人出事，包含落马、失踪、内部处置等，占约17%，接近1/5，且相当一部分是其亲自把关提拔的人，出现自己打自己脸的效应。这种规模化崩塌已经直接折了习近平在党政军中的权威。中国人还能容忍习近平继续留任吗？您怎么看呢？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